它有意外的蹦出新滋味，还不错。但是海报可以换三个贴纸。走位。Good morning， 又是崭新的一天。今天我们要带 Cody 来去看运动比赛了，等好久哦。对啊，之前 Cody 小时候的时候不太敢带他去，是因为运动场呢，因为加油声都很大嘛，所以怕 Cody 会吓到。今天篮球很刺激哦，我们是准备要去看 ABL， 算是亚洲的一个职业篮球联赛。那他会到不同的国家比赛，这样。那今天呢，刚好回到台湾主场，那也是最后两场。好的，我们来到了彰化县立体育场，这边蛮大的，第一次来这边，来吧，怂一下。这边不只是篮球场，各种运动设施都有，有田径场啊、网球场、自拍轮，超级大。现在还没什么人，因为我们一样提早来这边拍一下影片，看到了蛮多店家的，很热闹。黑糖珍珠冬瓜鲜奶茶，因为冬瓜鲜奶就是冬瓜糖加鲜奶，它有意外的蹦出新滋味，还不错。好的，准备进去啦 ，Formosa Dreamer 宝岛梦想家，第一次来，可以进去了。哇，送水，还有仙草蜜。里面还有游戏可以玩呢，看一下这是什么？移动篮筐挑战，球投到这个垃圾桶里面，酷，欸，很漂亮哎，这扫地机哦，好可爱啊！这有什么奖励吗？看一下，游戏规则：每位挑战者可以投十颗篮，投进十颗可以获得神秘奖项一份。好，你先玩。哦，有一颗。九颗了，再一个，二中一，哦，啊，十个，刚好十个，十个是什么？海报，是海报吗？恭喜得到海报，请叫我游戏王。换我，换我，换我，换 Cody 好了，换 Cody。但是海报可以换三个贴纸。哦，还有另外一个，这个是旋转篮筐挑战，好酷哦！一样是刚那个小球，然后可是这个篮筐变成旋转的。送什么？一样三球进的话是神秘礼物，然后一球是……哦，有一球就有礼物嘞！我进了吗？进了。那剩下都不要进。Last chance， 45度的时候丢。丢，第一个，
没关系，得志者事竟成。因为我有参加奖，有参加就有奖，得到一个小小的贴纸，不过这很可爱，是贴纸吗？不知道。哦，这不是贴纸啊，就是一个他们的 logo， 富山中一个礼品。好，我们现在去看一下他们的商品店。好的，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他们的商品店啦，有这些衣服，哎，还蛮好看的。这是他们 logo 的帽T，长袖的，1480，这也蛮好看的，我喜欢。然后有出外套，对啊，黑色蛮好看的。好，我们坐超近的，你看。球员就在这边，然后我们坐就这样，就这么近，真开心。今天的对手是香港东方，也是目前联盟最强的球队，他同时呢也是去年的冠军，所以今天的比赛一定非常的好看。还记得上一场大概是一月多的时候在台湾主场打，差一点就赢他们了，所以希望今天也是一场非常好看的比赛。耶，三姐刚好高点起床，可以直接起来看比赛。比赛准备开始啦！加油加油 ！Cody 的第一场篮球赛，也是第一场运动比赛，加油！他第一场明明就棒球赛，我、哦、看过了吗？我、哦、在肚子里面的时候看过一次，出生后第一场。比赛最佳搭配，配牛奶。哇，好激烈啊！46-46，这样比他超好看，超级好看。平手。妈妈豁出去了。听说中场有送一些小礼物，所以我们现在去拿。好像是苏珊最爱的八宝粥。排队了。哇，好多人哦。拿票根就可以换。刚没换到。各一个。它是冰镇红茶跟八宝粥二选一，然后我们就各选一个，因为冰镇红茶是我爱的，八宝粥是苏珊爱的，所以刚刚好。第三节准备开始啦！加油加油 ！Defense， defense， 准备。比赛结束，差一分，好刺激哦！差两分，只有30秒。天哪，好可惜哦！刚才最后球三分球绝杀，差点就进了，真的就差一点点。但是真的看得很爽，但真的真是。差点就赢下来了，对，真的超精彩，超级精彩。下次再带你来看好不好？是不是很好看？
好吧，那好精彩的球赛。今天除了看到我们带 Cody 来之外呢，也看到好多的家长也带了小朋友来，不乏那些比 Cody 还小的小朋友，还是有。对，真的是非常适合亲子活动的一个地方。但是有一个很好笑的地方，就是我刚才中途不是有出来嘛，对，就发现那些小朋友都在外面，他们进不去。为什么？因为怕会哭吗？感觉是这样。对，怕刚才球赛太热血了。所以就看到跟我一样的一堆妈妈在外面推他们的小孩，但其实我只是去换尿布的。所以变成妈妈聚集地。对，之类的。好可爱啊！不过我真的觉得很适合，拿到小礼物，然后有活动可以玩，然后比赛可以看，然后小朋友有地方可以玩，这样。嗯。是不是从小看比赛长大？你不会投篮。对，等一下再大一点的话，一定很有趣。对呀、啊，大乱丢，疯狂大乱丢。今天想说，因为他现在这个年纪是拿到东西会想要乱丢那个年纪，就是你丢我捡，他会很觉得很有乐趣。他可能没有拿过篮球，觉得很新鲜，不想丢。对，舍不得丢，整个拿抓得很紧，我要给他两颗也抓超紧的。下一场比赛我们应该会去看棒球，所以继续锁定我们频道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